没错，就像大家眼前看到的，我们前面整个精彩的流程，从一开始乔老师在喷涂一些物件，那你看起来，这么大的物件到底是要干嘛？那像又有光剑，又有喷嘴推进器这一些，那大家一定很纳闷，最后会完成什么？那我们中间就来到了 AK 的工作室，然后将它组装起来。没错，这一次就是我们就是乔老师跟 AK 还有 ROG 三方一个伟大的联名。没错，这叫什么？宇宙纪元七什么？没错，这个作品我们给它一个非常耸动的名字，叫做 UC 核心反应装置 GPEG Prototype 宇宙纪元动力，厉害吧？我们把这种电脑效能的处理这样的一个东西放进去，然后又加上跟钢弹的元素，像 UC 纪元这种只有 Hardcore 才知道。那我们这样完成了这个作品，这么厉害的装置，那你可能会不知道它要干嘛，对不对？其实它就是一台电脑啊。没错。那就像 AK 常常做这种电脑改装，对，也参加过很多比赛。那这一次我们这样的合作，有什么有趣的事，我们来跟大家一起讨论吧。好，主要我们一开始的设计是以金属。对，铝件来做它整体的主架构，主架构、主骨架的部分，然后结合一些 3D 零件。那当初的设定只有外面这个类似像钢弹风格的外框，就是一个装甲。对，然后还有这个散热叶片，散热叶片。对，我还记得一开始我们收到设定图，我们在讨论的时候，对，那时候有设定图来，然后其实我觉得对，这样可以叫钢弹，可是它又不够具象，对，还少了一点。比较钢弹的元素，所以那时候我就简单的说，我想要个光剑跟推进器，没想到后来 AK 他在做调整，对，就是这样的样貌呈现出来，就是这样。对，我觉得很帅。那个时候，我记得那个时候只有看到一些3D 图而已，还没有看到这么复杂的，比如说显卡啊或主板这些东西还没装上去。那直到中间我们一直在讨论的过程里，慢慢的把这些组件慢慢加上去哦，哇，不得了，这整台超帅的。所以我最后那个名字就是因为看到这一些的感动，然后取出了那个，那个名字叫什么嘞？对，这一次可以说是 ROG 请到我们双强合作，然后做出了 Angle， 你说，那不好意思，对，乔老师比较强，没有，就是这样子的合作起来，然后加上这些，其实仔细看，我记得他用心的一个地方。就是这个排线，对，是以钢弹的配线去做的。听说这个排线还要算好那个距离呀、对，这都是定制，或者是你曲折的那些长度，对，都要算得刚刚好，这样折起来才会顺。对，那大家一定很好奇这个开关在哪？我还记得那个时候，我只是随口就说，我说跟光剑结合，光剑插就嗡启动，在我这边就是天马行空，没想到 AK 他做到了。我接下来启动一下给大家看。非常期待接下来我们在记者会的时候，对，后面的 part 就是我们出现在记者会。我这就是把它砍过来。对啊，那我就在旁边就是讲讲我的好就好。好，你就一直夸奖我说，没错，真的很棒哎，乱涂也很有艺术感。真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，等一下交给你哦。好，没问题。两位厉害的作者 ，AK 爸爸，大家好，我是 AK。现场倒数，3、2、1，请启动！哇，大家可以看到呢，这一次呢，一座有钢弹。模型改装的信仰与灵感。乔老师，10分钟就煮完了，在跟他开什么玩笑啊？这个可能。所以慢慢的，这钢弹模型越做越好，我的身材就越来越好。哦。其实钢弹模型是可以赚钱的。哎呦。所以今天大家可以加入。对，所以今
请大家好好学，好不好？这个梦想。然后请大家稍微锁紧哦，稍微打开锁紧，不要熄灯，然后摇一摇。开始，我问一个问题，乔老师。我们的队友队拉走了怎么办？为什么在那边？这样子是可以的吗？那为什么他要不是那时候都没有人求救，都找他？我安排在蓝队的那个，是吧？怎么会跑去对面这样？没舍友哎，这肯定是没舍友，队长生气了。了解一下，哎，不是啊，我的位置不见了，你看。所以你在第一次不是睁眼说瞎话，第一个位置跟第二个位置，心在暗，哎呀！哎，你要想一下，我们那个色又被色了20分钟，你快来的人呢？被色又了，然后就没有了。哇，这里整个 ROG 旗舰馆这边整个氛围，这很赞哎，就是整个是这种红色系，就是 ROG 这种比较冲的这种表现。OK， 可是在这边有一个熟悉的身影来了，想不到吧？在这种有网红的空间，竟然有我出现哎！没有，因为主要今天跟钢弹有关。哦，对对对，你看它这里还有这哇，又好喝又好看。对，你会觉得我今天肚子比较小？对，真的假的？二三四五步，看腰靠。哇，今天好高兴的。怎么样你也要进入？怎么样你也要进入网红界？太爽了！以上就是乔老师这一次跟 ROG 钢弹联名相关商品合作的一个完整企划。OK， 那这个展览会在三创的 ROG 旗舰店一直持续到今年的6月底。OK， 喜欢的朋友可以来现场感受这种钢弹跟电竞合作的这种魅力。那希望你们点订阅，那记得也追踪一下，订阅一下 Made Wars 频道。OK， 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。反正这一个我们不要说，这个我记不起来，这个就叫 UC 核心反应装置 G-Pack Prototype 宇宙纪元动力。没错，来啊，没错，这件作品我给它一个非常厉害的名字，好不好？什么反应装置啊 ？UC 反应装置。UC 核心反应装置。哦，好。